姑姑，到底怎么样才算是爱而不得啊？当你遇到那个人，你就懂了。东华，你的结局终究会到来。这次的结局也会跟上次一样吗？帝君历劫，必要经过爱而不得之苦。我们这位高高在上的帝君，可是真正视天地万物皆为空无。你是青丘帝姬，将来便是青丘女君。你不总是在我被困的时候来救我吗？你果然晓得我是那只小狐狸。凤九姐姐，你是不是有心上人了？若是他真的忘了，就不会有你眼前这番景象。为何他不选择我做那个唯一？天下多情之人，恐怕都是一样的。你要让帝君历尽三情尽断之苦，肯定是因为得到我而又失去。我要你眼睁睁地看着你在乎的一切全都沦为炼狱。曾经以为我爱你而不得，我最伤心。现在我才发现，我在你眼里到底算什么？你爱我而不得，我更伤心。东华，小九，小白，老兰生。流年如故，冷相思。相思不得相思，相思几多偏。你是谁？我是白滚滚。你又是谁？那帝君历完情劫，他可就什么都不记得了。记得的。